阿娇这婚后发福也太严重了吧，爱情真是货真价实的催肥药。阿娇上半年公布了自己结婚的消息后，就开启了一言不合就秀恩爱的节奏，高富帅还痴情的老公和女神阿娇简直是配一脸吗？赞助商链接，两人之间甜甜蜜蜜的生活让无数网友都羡慕了一把。几个月过去，阿娇似乎也在这段感情中收获不少，最明显的变化就是长胖不少。在最近曝光的一组机场照里，很多网友就指出阿娇是很明显的发胖了。赞助商链接，手臂如此粗壮的阿娇，你有没有被吓到？八姐觉得这有种膀大腰粗的感觉了，不像是女明星的身材啊，脸也臃肿不少。要知道我们以前的阿娇虽然小腿是有点粗壮，但是上半身还是很瘦，脸也是妥妥的小脸。赞助商链接，现在从脸到手臂或者是大腿，阿娇都是长胖了一圈。赞助商链接，但是不管怎么说，他幸福就好了。不得不说，幸福真的是颗货真价实的催肥剂啊！不只是阿娇，最近还有很多女星也这样幸福胖了。景甜在和张继科谈恋爱后，画风就开始走偏了。早在五月的时候，她就发微博称自己胖了，当时她才刚刚体重过百。很有危机意识的景甜当时就开始积极运动，经常运动打卡。结果并没有用，脸还是一天天越来越丰满。八姐实在没想到景甜的脸也会肿成这样。赞助商链接，不只是脸，连小腹也突出了，曾因为胖到被怀疑是怀孕了。不只是体重在变，和桌球运动员张继科恋爱后，景甜的时尚感也是越来越迷。赞助商链接，曾经的景甜灵动又漂亮，是被时尚大牌包裹起来小公主。现在这身上透露出来的，怕是乡镇女企业家的自信吧。赞助商链接，不看脸的话，光看这服装，八姐还以为这是新捧的哪位女桌球运动员呢。这是直男张继科给我们甜甜选的衣服吗？真心建议景甜小姐姐，你还是把之前那位造型师请回来吧。赞助商链接，幸福胖的还有钟丽缇，曾经的美人鱼小姐姐在结婚之前都还是超级辣妈，身材保养超级好，很励志，但婚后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丰满起来了。有些时候看上去相当路人，胖到不敢认。内容未完结，请点击第二页继续浏览。第一页，第二页。